面没做成，就是做一个艺术家吧。那我们知道你很多作品，看过你很多作品。是是，我就是作为一个中国，怎么说呢？中国艺术家在那个纽约这个世界艺术的大都会，在这混日子。赶快谦虚了，哎呀，遨游旅美艺术家，对。我呢比较关注的是女性主义艺术家，因为作为一个女性，现在在这个大时代，作为女性呢，整个的就在崛起，所以女性艺术呢，也在我们那个亚洲的这个艺术家界，也在不断的在壮大这个声音。我呢想宣传一下，就下明年我们会做一个反家暴、反性侵这一个全纽约的那种艺术展览，因为做这种带有这种色彩性的艺术的展览还是不正常的，所以呢，我能邀请所有的艺术家都能够来参加我们的展览，因为作为一个艺术家呢，能够为社会的进步、社会文明的发展能够贡献自己的艺术才能，对，是比单纯的一个艺术家还然后会更加的对社会有一定的推动社会，对对对，像徐老师最近画的那一套那个日记啊，我觉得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艺术实践，互相谢谢谢谢谢谢。